观众朋友，早，欢迎收看12月初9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怡晶。今日报纸写啥物？带观众朋友来看早报重点。先看联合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批评以色列政府，虽然讲要保护百姓，不过加沙伤亡的人数现就真惨重，一直在增加。另外，网络影片翕到以色列军队将逼巴勒斯坦的查甫人躺到村内靠跪伫涂骹，人权团体批评这是咧侮辱人民。再来看自由时报，财政部公布11月出口金额是美金374亿7千万，年增率3.8%，是16个月以来上好的。财政部表示，预估12月年增率有4%到7%。来看中国时报，中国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表示，台东的往来食客目前拢总有37间包装厂，1200外果子园通过审查注册登记。朱凤莲表示，只要坚持9二共识，反对台独，就会支持进口台湾的农渔产。再来看中国的肺炎微菌菌疫情当咧滚价，咱台湾伫咧机场嘛鼓励中国、香港、澳门入境的旅客爱来采检。若真也验到头一个肺炎微菌菌带病入境的个案，是10外岁囡仔，11月初为中国入境。因应中国最近发生多种的呼吸道病毒流行，疾管署在月底开始，伫国内4大机场对中港澳入境的旅客采取鼓励采检的做法。一瓶将近2礼拜以来头一摆验出儿童肺炎微菌菌，个案是10外岁查甫囡仔，12月初时对中国入境，因为伫机场出现发烧症状接受采检，加工报告公布是肺炎微菌菌阳性，经过卫生局电话追踪，家属讲已经去看医生，症状有较好了。机场有梅将军的情形看起来是不意外因为在中国的疫情呢是梅将军仍处于一个下降的趋势，呼吸道的疫情转以这个流感为主疾管署讲，2礼拜以来总共采检109人，其中84人是阳性，以流感病毒57例上水，剩下来是新冠病毒10例，腺病毒7例。不过，医师烦恼讲，微菌菌主要侵犯囡仔，而且中国的微菌菌抗药性比例较悬，伊佫无疫苗会使预防，所以愿意将两花来往进接，民众真可能甲带有抗药性的微菌菌种带回来台湾。对岸来的梅将军主要的问题是因为说他们那边的抗药性是比台湾更高的，所以会导致说在我们社区在这些医师在开药的时候可能会处于一个在不自觉的情况之下无效治疗的状态。由中国甲欧美这所在流感甲新冠疫情拢伫清悬，疾管署建议民众出国进前应该注射流感甲新冠 XBB 疫苗，并且注意定定洗手、挂嘴暗这防护做法。若机场的鼓励采检做法，伊会继续来执行，一直到农历过年期间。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2024年的总统大选，那603方的阵营协商了后，决定伫12月30日下晡2点举办总统候选人的电视辩论会。另外，明年正月初1下晡2点是副总统候选人的电视辩论会，这2场拢办伫咧公共电视。12月30日总统候选人电视辩论会，抽口决定民进党赖清德大胜，刷落来是国民党侯友宜、民众党郭文哲。5个媒体代表会提出问题。若正月初1副总统候选人的辩论会顺序是萧美琴、吴欣盈甲赵少康。这总统大选的辩论会是11间媒体共同主办，公共电视制作放送，全程拢有手机翻译。大选要到国民党侯友宜是提出青年买厝的政策。讲40岁以下买头一间厝，总金额伫1500万以内，都会当全部贷款。郭文哲是创一个网络节目，要甲侯友宜、赖清德提出问题。另外，赖清德是话讲要守护各男各造的海群号，袂使互阻挡国防预算的人入去国会。选举就要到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抢攻青年票，提出青年买厝政策，针对40岁以下信用无重大问题、第一摆买厝的人，发出贷款额度上悬1500万之内，用专业贷款免投期款，不过有排付甲转卖限制，前5年只要付利息，而且补贴0.5%，5年了后利息是减半倍。就是希望在青年购买的过程当中。第一个头期款不要付了，头期款真的不要付。
由政府来跟银行担保你的头期款。侯定也表示，即卖申请案贷款有无够的所在，恐惊有查办记录，所以提出主题政策要欠选民。谢谢，接替小金，谢谢。金孙还是台独龟孙？好，大家小心给一点空间哦。民众党国民系设备接受媒体专访，暗过郭定也初次就开始加强抗争。KPTV 节目初次第一摆上线，炮口就先对准拿定。请问国民党，你们积欠退休党工9.8亿，为什么到现在不还？在美国政府已经明白地宣布不支持台独的状态下，请问你这位台独金孙如何继续？务实地推动台独。国民党明白表示，拿着对辩论一定会拖到最后一秒，愈接近选举效性就愈低，会对侯友宜甲赖清德每集一问。拒绝韩国瑜，团结护国会。民进党赖清德定也是发声，唔通互阻挡国防有选的立委进入国会，佮点名国民党无分区名单排第一的韩国瑜，要伫国会出拳，佮诉求民进党爱国会过半。对于如何守护台湾未来的民主与和平，对于如何为台湾的未来创造希望，赖萧配准备好了，支持民进党国会过半，为的是要让民主大联盟过半。赖清德特别下晡要去宜兰为党籍立委参选人游台城市，也要为赖萧会继续求票。记者综合报道。民策被掌握林北好友的班主林志宏涉嫌假造互人恐吓的案件。桃园地检署是依照伪造文书、诬告甲恐吓罪，甲林志宏甲柯德斌起诉。检方认为，这两个人用言论自由的名义黑白生花，制造社会对立，希望法院会当判重刑。当初是我想要自导自演。面对媒体问题，人民册粉砖林北好友的班主林志宏是一句话就无讲，因为之前伊讲伊去用恐吓威胁，所以有检警发现讲，这拢是伊设计的。10月初回国接受调查。检方侦查认定伊涉嫌甲国民党党工柯德斌自导自演，公开讲正口能去互恐吓的这个案件。因为去互质疑讲伊讲白贼，所以不满，想要转移公众的焦点，才被以伪造文书、诬告、恐吓罪，甲两个人起诉，并且法院重大的判刑。那这样的话，其实是残害言论自由的一个基础哦。那因为他透过这个二假害的一个假讯息哦，然后去批判别人哦。林志宏到案了后，有风声讲，伊讲伊的笔记型电脑伫维也纳机场等回程机的时阵去互偷摕的消息。不过检警发现讲，林志宏其实有甲电脑寄出国，对查国际邮件的资料，发现已经寄转来台湾藏起来。警察摕到了后，发现有部分的档案已经互拆掉，不过电脑并无格式化。针对去互起诉，林志宏对自导自演、浪费司法的资源，感觉真歹势。对于我自导自演、浪费司法资源的部分感到深深的抱歉，而且我也认罪，而且我也提前买机票回国，诚实面对司法。其他那些不实指控的部分，那我只能深感遗憾，尊重那个检警的侦查结果吧。之后当然就交由审判法院来审判，配合后续的这个就是审理的程序啊。林志宏甲柯德斌两个人经过桃园地方法院裁准。分别以45万、40万交保。林志宏限制自己，并无限制出境。检方强调讲，会研究敢是要提出控告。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大安森林公园的碰瓷虽然看起来真古锥，不过一直有民众在甲饲。地属一寡碰瓷是比一般的更较大只，嘛真够生态破坏生态。最近公园处都有到监视器，若是有民众饲碰瓷互翕到，都会罚钱。而且它都不怕人，你看，哎，都不怕。哦，你看。敢若是听到塑胶落架的声尔，就对真远的所在走过来，甚至是规个徛起来，一直甲手伸到长，希望会当摕到食物。台北市大安森林公园的碰瓷，长期哦，互人安尼饲，愈生愈济，佫真大只。会拿面包屑，然后就会有一群松鼠围过来。但是吃面包的话，也许糖类会比较多，所以现在松鼠都看起来，这边的松鼠看起来都蛮胖的。一般公园的话，会让松鼠异常的繁殖。太多了，当然是不好了。它自然界有自然界的那个饮食啊，当然喂食是不对的。虽然公园的职工和公园处的人员常常出面抗民众莫饲碰瓷，但是效果无啥好。为了避免这无简单、这危害的公园生态被破坏，公园处是利用伫野外翕生态的缩时摄影机，要来罚饲因的人，希望会当有效。
电影部分我们是11月28号装的，目前我们每天都有截取出来看，目前是都没有人在木平台这边做喂食野生动物是罚1200到6000块的一个罚款。公园里面有6600棵树，还有各种不同的植物，应该是足够它不要去觉得自己好像很有爱心，其实你做的一个行为是影响到它的活动，而且影响它的觅食能力。专家提醒讲，大安公园的碰刺生态量已经超过600只，这比200只的合理量是超过真多。而且碰刺为了挖叶去剥树皮，嘛会造成公园的树啊大面积死去。希望游客配合卖干吃，来维护公园的生态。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有民众指控市区77路的公车司机态度真歹，有老大人徛起来要问问题，司机煞大细声歹声扫。客运公司表示，这个司机是惊时大徛无在会滑倒，讲话才会较大声，会甲司机加强教育。公车顶时大人想要问问题，话还未讲了，就互要求爱登去座位，伊的口气嘛愈来愈激动。滑倒爱用声天几声，搁咧叫，搁咧过，毋是我爱甲你大声，是恁爸爸。无客气的口吻加上口舌的言辞，互边仔乘客看袂落去，甲过电梯落来囥去网路，指控司机无必要对时大人口气遮尔歹，嘛讲伊有当时洗车习惯无好，有当时激动，有当时搏枪。调解说明说，希望他在表达的过程当中能够更缓和，然后更让乘客可以直接感受到说，其实驾驶的本意是好意的。客运公司表示，这名司机已经上班8天，无互投诉过，有可能是烦恼时大人跋倒，才会讲话无经过思考。也要考虑到别人啦，咱袂使讲干那考虑我们啦，人家公车司机他也是很累啦。看司机为了念几路念到真正足烦的，要落车。有民众认为司机是为着乘客安全，唔免伤过要求，嘛有人坐其他司机的车辆共款碰到这种状况。交通局即时回应，已经要求客运公司爱对驾驶加强各界列管，嘛会甲这件代志列入因服务品质的评鉴内底。记者王刘婷、柯正俊报道。高雄凯旋夜市因为经营权的纠纷暂停营业，不过民众发现讲，这夜市啊外口有报条，写讲夜市啊已经倒档。原来这是业者的行销手法，未来才会改名，要打造新的夜市。骑车经过暂时无营业的凯旋夜市，即马4块位啊用铁绑围起来，外口挂一张黄色的布条，写一寡笑话字，互人掠做夜市啊已经倒档，引起讨论。有民众搁专工来现场看卖。伫网络看到的啊，然后感觉足趣味的，所以想要来看是毋是真正有安尼特色的夜市啊？嘿。这样子离阮到足近的，我就可以定定来。你的规划若无好，本来的做袂开，然后主人的做会起来啊，所以没有什么好可惜的啊。外界真好奇，夜市敢真正贵要收起来？业者讲，布条是顶日啊才大，这是行销手法。凯旋夜市是今年7月发生的纠纷，业者表示纠纷已经处理好势，甲地主签约到2026年，摊商会当安心的做生意。未来新的夜市袂搁用凯旋的旧名，经法局会要求业者爱顾到摊商权益，未来继续辅导。群发生的代志已经到一个段落啊，阮遮有请新的公安公司来做一个新的规划，安尼为未来会保留一寡特色的夜市，并结合一些咖喱的主题市集、居酒屋，搁林纳盛的体育园区安尼。跳蚤市场仍持续营业，夜市部分业者正在重新规划。经发局已要求自治会必须顾及摊商权益。目前现场干那查拉市搁咧营业，夜市啊当咧规划，业者已经引进新的团队，希望以后伫些夜市搁结合市集、餐厅等等，会当去引领调。记者张义辉、邱兆勇高雄报道。依然有一寡路口的车红灯会唱歌宣导交通安全，不过，就有袂少民众批评讲，这发音无标准，根本就唔知影咧唱啥。官府表示会收集民众意见来改善。路口车顶唱唔通，甲提醒民众酒后莫开车，离路莫上路。宜兰县政府伫宜兰市甲罗东镇的重要路口设会唱歌的车红灯，附上交通安全宣导主题曲，提醒过路人注意路口安全，按过说服民众积极。咬字不是很注意，就听音乐很好听而已。
我觉得不是很清楚对，因为我像大家这样走过去，其实没有在注意听。对这摆版本，大部分人表示内容听不清楚，感觉宣导成效无好。这措施自防疫抗疫就开始，官府录制过3种版本的宣导歌曲，过去都捌发生，民众对歌声成过时有怨言。实际经过路口，若详细听，也是能听清楚，音量是无问题。不过如何和民众婉意，也真多难题。我们也期间呢也尝试了3种的版本，那针对咬字以及音量的部分呢，也在持续做加强。县政府表示，对家己甲音量会收集民众意见了后，继续做加强，未来会透过更加多元的方式，向民众进行交通宣导，达到降低事故发生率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台南新化果菜市场，互人号做全台湾上水的市场。不过最近有店家批评讲，这设计无理想，落雨会破坏入来，好天阁会少日。台南农产运销公司表示，已经甲中央申请经费，明年5月进前会甲布棚搭好势。卡巴瑞的水果寒天冻着时，袂少人拢会来遮买顿去，互人合作全台上水的新化果菜市场，伫去年营运较大，成150万人来遮观光佚佗。近来所有人表讲市场建筑设计有顶达，真侪业者反映市场无布棚，每若风台来，雨水规个泼入来，若好天是日头光会照入来。地处轨迹拍着吉较景色，因怨叹市场设计无理想，毋望紧改善。四周围的摊贩哦，大家每一个哦，风台天我个拢爱搭物件，拢来收哦，做伙砍哦，做伙，家己保护了好，才会当转去。毋过安尼，阮足困扰啊，阮拢爱随时注意着天气。穿孔没办法挡雨，然后台风天的话，整个风都吹进来，没办法做生意。市场建筑毋敢有风雨的问题，嘛因为遮起较挑人，有真侪鸟仔来遮做秀，甚至鸟仔屎会滴落来，严重影响环境卫生。袂少摊商挡袂牢，嘛只好家己开钱做布棚。台南农产运销公司出面回应，目前已经甲中央申请1850万的经费，来解决破坏问题。因按照明年5月份进前会当完工。大家做来就安尼大洗布，安尼扫涂骹、洗涂骹呢，你来食饭、食物件。哪会来落落？有时放在头壳顶因。个阮这已经慢慢来克服，用干燥水这部分已经有减价啊，陆续阮再来做进一步的改善。明明是果菜市场内底煞卖果子尔，农产运销公司表示，招商过程有较够工，因当咧拍拼招商。未来计划伫咧市场西边规划32家菜市大会，互市场买物件多元化，带动整个市场的发展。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街头艺人的表演800款展现多元艺术，不过街头艺人想要成人目，私底下其实爱开真侪时间甲气力练习。户外表演阁着吹风拍节。台记台青春咱日梦下暗7点半，要带大家来看无共形态街头艺人面对现实的挑战，要安怎解决困境？大乐团专辑伫街路演出。伊表演的日月球是真出名，闹热的气氛甲互动，观众扑到声是拍架。等一下，我会一次接触20个监狱，不管失败1个、2个、3个，都会一直重来，直到完美的接触全部为止。我是想要表演到老不过迄个我心目中上赞的迄个演出桥段拢还袂出来的。认真练习，大乐团算日月球的技巧是真熟手，不过新冠疫情这几年。靠伫街路表演专家的艺人，生活差不多拢强要吊顶，伊嘛同款。谢谢。街头艺人会拄到的考验，毋若是观众尔。伫表演的时阵，上接拄到也无多控制的因素，都是天气。有汗水吗？有雨水吗？有泪水，就看天假灯呢。其实我自己觉得我有一些偏门的魔咒，就是我每次只要想演街头，就一定会下雨。看过下雨天看多了，就习惯就好了。收入无稳定是所有的街头艺人爱面对的问题，所以嘛有人有在业的工课，有稳定的收入了后，再来投入街头艺术，甚至是中研院的科学家。因为我已经学魔术杂耍7、8年了嘛。那感觉说，我如果未来要去上班，那因为上班我就放弃这个我很喜欢的事情，感觉很可惜啦。
倒一种才是上好的方式。无定着就亲像伫街仔路表演同款，艺术并无标准的答案，只要有够精彩，就会是一个一个值得咱停落来欣赏、迷人的景致。记者陈义文、连新维台北台南报道。新冠疫情过后，东南亚的泰国、柬埔寨到越南拢咧起新的机场，或者是甲空间分开，都是希望有更较侪观光客来佚佗。新冠疫情了后，东南亚的观光是愈来愈好，各国政府拢开真侪钱投资机场的设备。10月份，万国主要的国际机场苏焕立航新航站启用，第3条跑道当地起。另外一个机场浪漫嘛计划起第3航站，北部清迈机场、南部普吉岛机场嘛拢要扩建。杜拜航空有新的航线，伫趟丘比岛机场，当地每年年中还有一间新的泰国航空就要启用，经营香港、台湾、东京、新加坡等等的国际航线。So Southeast Asia seems to be the spot whereby it's going to be the probably one of the center of the universe in the future, right? 柬埔寨嘛投资15亿美金起金边新机场，按算2025年完工，希望成做甲万国、新加坡竞争的区域中心。中个月，中国投资11亿美金，一带一路基础建设计划之一的暹粒5个国际机场嘛开始运作。这是要去柬埔寨上界重要的旅游胜地5个区的机场，希望到2040年。会当接待1200万的旅客。As I said, one of the game changers, but we need more in order to be comparables, so that it can attract, worldwide tourism to come to visit Siem Reap. 迄若过度扩建，嘛可能会有其他问题。中国经济成长重点，互旅客人数无像按算遐好，航空业的高碳排，无符合减碳抗暖化的趋势。越南胡志明市郊区开150亿美金起的上大间的机场，龙城国际机场的建设工程已经互附近的社区防卫影响真严重。泰国南部马来西亚边境的木洞国际机场去年启用，不过因为人客伤少，航空公司几啊个月内就停飞，机场全囥伫遐咧用，嘛显示是一个错误的决策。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天气玻璃仔，最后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17度到28度，中部地区16度到27度，南部地区18度到29度，东部地区17度到26度。华岛地区16度到29度，各有未来3日的天气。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